乡愁，是故乡的风，故乡的海，是那儿时记忆中的灶台，弥漫着家的味道，那一道道传承的美食，挑动着游子和盼归人的味蕾，温暖起人间烟火的回忆。月子汤，莆田月子汤的选料考究，其中的关键是豆皮原料的选用，纯手工的古法制作工艺，保持着对自然馈赠的珍惜，汲取保留着大豆中最精华的养分，薄如蝉翼，色泽金黄，味道鲜美的豆皮加入红菇、黄花菜、撑干、干贝等食材，大火炖煮20分钟左右，一道食中大补、浓香而又清甜的汤品便完成了，食之令人久久不能忘其美味，如那浓浓的乡愁不曾被时间磨去。